有点 jazz， 有点嘻哈，一半是熊仔，一半是彭佳慧。当你被已读，已读，已读，便已读攻读，你也已读，让闹剧重复，要展现记录，就是关你屁事，才要用脸热敷他冷屁股，温度一路暖到他的幸福。跟你甜蜜蜜，关你屁事啊！哎，干嘛生气气？留一个微笑，在那神秘兮兮，寂寞的刚好，心里藏小秘密，重复的圈套，对你笑眯眯，少自我解嘲，怎么又闹脾气？谁也不巧幸福的预兆，可惜命运总是出乎意料。不是无理取闹，只是出乎意料。彭佳慧与熊仔首次合作。2018最潮浪漫单曲《管你屁事啊》，收录在彭佳慧最新专辑《我想念我自己》，即刻上网搜寻，风流女声制作，索尼音乐甜蜜蜜发行。